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三年级贤贤。今天3年级贤贤跟你们说，之前嘛，我有拍一部 bug， 但是我没有用音效，这次我用音效。好，开始吧。今天呢，我要那个拍 bug 嘛。好，先点你的手册，按讯息，按这个，你也可以，然后你们也可以按填写。反正就是看你们要哪一个，好，然后按礼物，之后呢再按这个，按这里，就随便你要按哪个，随便，好，跟你们说，这不可以用这下面的，只可以用上面。上面的部分的话，我是想要看这个，好，有没有鸡腿，对不对？好，退回来。30，有了。好，那是跟你们说一句话，退回来，再按回去，没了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。如果喜欢的